2016直播新锐影响力年度最具明星营销效应直播，美宝莲纽约 Make It Happen 品牌直播，首次运用明星网红 VR 直播销售10000支唇膏，开创全新销售模式。零时差追戛纳系列直播，记录巩俐、井柏然、李宇春、李冰冰等明星在戛纳的台前幕后。巴黎欧莱雅诚邀艾克里里与百位网红同时卸妆，并同时进行线上 live 直播。欧莱雅以此证明，他就是2016年最会做直播营销的国际品牌，没有之一。获得2016直播新锐影响力年度最具明星效应营销直播的是巴黎欧莱雅大众化妆品部系列直播营销，恭喜！